我身边这台车啊，光看外表我就知道了，又是一台爆款车型，吉利的博越 L。虽然它名字叫博越 L， 但是它比以往的博越身份都要更高贵，它来自吉利的 CMA 架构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外观啊，非常的犀利，颜色叫做猎户银，你仔细看都会发现它会微微泛出一点蓝色，是一种冷冷的感觉。而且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它的车顶以及后视镜都用到了熏黑的设计，双色车身也会让它看起来更加的时尚。它前脸呢用到的是一个无边界的设计理念啊，中间的 logo 是可以发光的，它中间呢是分段式的灯带，并且两侧的造型非常的有张力啊，它也是由流水点亮的效果，你可以随时欣赏一下你的车带来的灯光秀。博越 L 定位的是紧凑级的 SUV 啊，长宽高分别是4670、1900、1705毫米，轴距呢是2777毫米。侧面的造型呢相当的犀利啊，它侧面有一条快速上扬的腰线，一直延伸到尾灯的最上方。我们来看一下下方这个轮圈啊，它用到的是一个低风阻的轮毂，匹配的是固特异 SUV 专用胎，轮胎规格245/45R20。侧面还有一个小细节啊，就是它每个门把手上面呢都有一个树叶的标识，上面写着99.9%，它是一个抗病毒的门把手。尾部的造型呢也是极具运动感啊，延伸出来的这个扰流板的面积比较大，同时呢集成了一个高位刹车灯。我们再来看下方这个尾灯啊，它也是用到了一个贯穿式的设计，并且造型呢也是跟头灯做出了呼应。同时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尾标啊，以及下方的名牌都是用到了熏黑的设计，看上去呢就非常的有高级感。它这个尾箱的表现呢真的非常的宽敞，左边呢是有一个储物槽，还有照明灯，盖板下面是有一个备胎，同时呢它二排座椅是支持46:1放倒的。此外呢，它也是加入了电动尾门的功能，用起来的便利性就更高了。这款车的内饰我该怎么形容呢？就是扑面而来的豪华感，太令我惊喜了。而且它这个色调我特别喜欢，我觉得在冬天的时候呢，看到这个颜色就觉得非常的温暖。它这个座椅呢，里面填充物是相当的厚实，而且你坐上来会感觉对身体的支撑性也非常的到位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主驾的位置，调节方式非常的丰富，还加入了电动腰托的功能。我们再来看这个区域的用料啊，真的也是很到位的。上面的翻毛皮，下面是皮质，中间是钢筋烤漆，组合在一起看你会发现非常的有设计感。另外呢，就是它门板这个位置啊，下方呢也是做出了一些压纹，同时呢这里有一个 L 的标识，跟车型的名字做出了呼应，整体的细节感非常的到位。我前方这个方向盘呢设计也比较特别啊，它用到的是一个双色的设计，同时呢是一个平底的造型，后面是10.25英寸的全液晶仪表，旁边这个竖置的中控大屏尺寸是13.2英寸。车机里面内置的是吉利银河 OS Air 的系统啊，同时也是用到了高通815的芯片，所以流畅度没得说。我们再来看后面这个区域啊，它其实这个位置利用的非常的合理，也是做成了上下两层悬浮式的造型。中控屏幕的下方呢是一个手机无线充电面板，后面是两个杯架，旁边水晶式的挡杆非常的精致，后面呢还有一个容积比较大的储物箱，同时呢我们这个下一层也是可以放东西的，女生可以放一些小包啊、高跟鞋什么的。还有一个特别之处呢，就是在于它上面这个遮光板啊，普通的遮光板都是织物的材质，但是它不一样，它就像给你戴了一副墨镜，不会阻挡你的视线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二排的表现，其实还是挺优秀的啊，我身高168，我坐在二排大概还有3拳左右的距离，所以腿部空间还是挺宽敞的，同时呢头部空间的表现也是很宽敞的。我们再说到它这个座椅啊，皮质很细腻，同时里面的填充物也很厚实，坐起来真的像坐在沙发上一样。同时呢它下面这个地台是全屏的，所以后排坐三个人也可以很从容。后排呢还有空调出风口，还有 USB Type-C 的接口，同时呢座椅中间有一个扶手台，里面是两个杯架，它上面这个全景天窗面积还蛮大的，同时还加入了一个电动遮阳帘。关于动力方面呢，燃油版的博越 L 它是用到了 1.5T 四缸和 2.0T 两款不同的发动机啊。 1.5T 发动机最大功率是133千瓦，峰值扭矩呢是290牛米，这台 1.5T 发动机呢也在缤瑞酷身上搭载了，我之前也试驾过，爆发力真的很强。同时呢它还有一台 2.0T 的发动机，最大功率160千瓦，峰值扭矩325牛米，传动方面匹配的是7速湿式双离合变速箱。综上所述啊，博越 L 的表现真的非常的强劲，大家对这款车型有什么看法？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可以跟我一起期待一下它的上市价格。